锵锵三人行，哎呀，我这是为了工作看电影啊，因为我们要说说这个金陵十三钗，所以昨天晚上我赶着去看了一下这个金陵十三钗。徐老师是先看过，对，哎，他说我应该去看一看，我就一直还没看，我最近都忙的电影都看不上。哎，那给你看一下就行了。对对啊，真的给你看，这就行了。二十秒钟，20秒钟就够了，是吧？Don't hurt the children anymore. Stop! It's in the house of the Lord! Stop this darkness! I'm looking for two women. They got shiny dresses. Are you kidding me? And you're talking about prostitutes in trucks?哎，这个徐老师就够了，没有，精华基本上展现了，这个片花拍得好，你感觉怎么样？我感觉第一，首先是很好看，看电影进一，我是之前一点都不知道，虽然严歌苓跟我说过他这个戏，但是我根本不知道情节，所以我是一个完全从观众角度去看，那是肯定是你这个全场就是你会很紧张，也会绝无冷场，不会冷场，从头也紧张，而且色彩也好看，就是说作为一个普通观众商业角度来讲。这个电影是好看，那这个是首先必须承认的。然后我专门写了博客嘛。啊，写了。哎，我专门为这个片子写。您别太操劳啊！哦，张伟平给了你点钱是吧？没，不想干。要是给钱的话，我不这么写了。就是因为他没给钱。我看了以后就是他的核心情节叫我不大舒服。但是我们这能讲吗？讲了人家当然可以讲了，有什么不能讲的？对，谁不能讲？放心，我还没看这戏，它核心情节我都已经知道了。啊，你都已经知道了什么呀？不就是说是这个 Christian Bale 那个角色，他是假装做神父，原来是个混混嘛，然后在那就正好有一帮妓女，就在他那，他去保护他们，但是最后听说那些妓女纷纷壮烈牺牲了为祖国，是吧？你看，你少掉了最关键的情节，他不是保护那个妓女，那地方有一帮女学生。他是为了保护女学生，最后他也保护不了，还是靠着妓女保护了女学生，靠着妓女现身到日本鬼子的狼窝去表演，然后呢让女学生们这个啊安全离去，对对对，就是这么一个是这么一个故事。我就说啊，就是这个我还是流眼泪了。你什么哪一段流眼泪？哪一段流眼泪？他老流眼，好像在前，就是中间以前一点，你看我就不像某一个写影评的，某个写影评的，我一看他说这个电影啊，也确实是一次次让我呀感觉到好像要流眼泪。他说，但是呢，我每次这样的时候，我都不想流，因为我觉得呢，这是导演的催泪，就是导演在计算，在企图控制我。他说我就要跟他死扛。我说你看我跟他截然不同，我一点都不扛着，我一直流就流，对，我就流，就我得说啊，他就是成功的催下了我的。你不是这样，你的情况一般是进戏院前就想着要流眼泪。对对对，导演不想你流，想你笑，你都没办法，我就得弄点眼泪出来。他是这一类，有的人就是说一个电影看完了没有眼泪啊，就是票价不值。对，流了眼泪呢觉得值回票价了。不，就说我公平来讲啊，这个电影啊，我要过去我们小时候有这个成绩啊，叫优良可劣，你记得吗？老师批成绩叫优良可劣，那就是良了。如果我批就是良，真的也算是，我觉得张大导演啊，这么多最近这些年拍的电影里边算是好的，而且越来越像谢晋。这个张艺谋这个电影拍的越来越像谢晋那个时候，是吗？就是说我说他是从众啊，就是为大众服务啊，他在政治上呢是从中国主流民意之众，就是说他对他里边的日本人呐，相貌有凶恶有文雅，但是实际上全部都是毫无人性，就是绝对批判，这跟以前南京就不一样了。以前呢还有些年轻导演想写日军的内心的复杂性啊，就战争的反思啊，他这活不干了，他知道这个中国老百姓对这受不了，所以他就是
就是叉叉的野兽，就是说儿子只是不同面貌的野兽。嗯，这一条他是服从了中国国内主流民意的大众。嗯，但是艺术手法上呢，他倒是照顾了全世界好莱坞趣味的众。嗯啊，他用的是美国的演员啦。嗯，然后那个他的英文名字叫 Flower of the War，嗯，战争之花。然后它里边呢有些细节，当然你不能硬推敲了，比方说他们躲在地窖里那么危险，可是那化妆化的浓啊，这化妆不是逃出来是这样，那得天天补的嘛，对不对？这些人家不考虑，但是画面上看就很好看。我想美国人这个被提名有点道理，他在趣味上是，而且我觉得他会有一个额外的收获，他会向西方的主流价值观的观众哈，嗯，诉说中日恩怨，嗯。告诉他们，原来日本人欠了中国人这笔债。他用一个美国演员，用了这个血，就是血泪，这个非常声色俱全的这么一个画面。要是美国的中，就是家庭，不是家庭妇女啊，就美国的女性主流观众看完了以后，我估计他们对中国的好感、同情会多一点。嗯，这个我相信不是计算吧，这是额外的吧？这个反正是中国电影号称投资啊，最多6亿，嗯，当然我也见到有些人在问，就看不出六个亿花哪儿啊？一亿就那个男演员，上光那男演员一天200万，就这个贝尔。哦，可是老实讲，我觉得这男演员也没出彩儿，这个什么贝尔，他这个角色你没有什么特别。他们出彩，他们算是成功的了，因为他们请他的时候，他还没在好莱坞得奖。没错，他后来才在奥斯卡得了一个最佳男配角吧？对，是得了一个最佳男配。但是我为什么会写这篇文章，完全不是因为刚才讲那些事情。我是因为他一个核心的东西我看得不舒服，这个不舒服也不是因为张艺谋，就是这个其实也许你在那个处境里边你也会觉得他一切都是那么合理的，但是最后就是让我觉得一个不舒服，就是说我的一个博客题目叫这个国家人民有难性工作者承担，就是说整个一个大灾难哈，我们拍南京已经拍了很多次了，就这个，然后我就去考证他这一段了，到底是怎么回事？就历史上有没有？你说我们有没有真事儿？对，哎，结果呢，看了三种不同的说法。第一是严歌苓的说法，他说呢，大基本上虚构，但是有一点影子，就是魏特林啊，说当初以日本人来要挑100个女的，下面成千上万的难民，结果呢就有那么20几个奉城女子主动站出来。就是因为他们做这个事情，以前就哦，魏特林说你们有谁做这个吧，你们就出来，别让良家妇女被欺负了，他们就出来就承担啊，得承担灾难，怎么去了。 但是我后来看了那个拉贝日记，不是这样讲的。拉贝日记呢说，因为这个细节非常重要，拉贝日记说当时来的时候呢，那个红十字会的人说了一番话，就是意思是说大概说你们去新的妓院，就是骗他们，就说蛮好的，等等等等，好像比你们在这个难民营还要好，是吧？结果有一批性工作者就听了这个话，就走了，而且呢，说他们脸上一点都并悲伤，就走的时候，那这句话本身有两重读解，一种是说明他们勇于牺牲，他不悲伤，还有一种是他们被骗，那些女的可能真的。然后第三种呢，就是我查到魏特林的日记，我看完电影以后就去查的，查到魏特林的日记是这样说的，因为在这之前整个金陵女子学院已经变成了日军的强奸的地方，哇，真是变成日军的妓院，天天来，那天又来了，说要找多少多少人到他的那个房间里，他说然后呢他跟他们说，他说日军现在满街到处强奸，我们管不了，我们要搞一个合法的地方，合法地方让他们去，他们就会不会满街到处转，这是日军的军官跟他说。然后这个军官就坐在他的办公室里，魏特林并没有去做，这个真假不知道，你们仔细想想啊，魏特林说他坐在这里选，他没有参加，日军他说不知道他们是怎么选出来的，因为日军说我们认得出来，我们看得出来是做这一行的，最后他选了那些人走了。这个回忆录里边很微妙的就是说，魏特林啊，如果是他选的话，他良心会受惩罚，你知道吧？他后来回去一年就自杀了，嗯，你知道一个大的人性灾难在什么地方？大的人性啊，如果你是他是一个院长的话，你该不该用妓女来代替学生来承担这个灾难？这个问题，他回去美国一年自杀，墓上面刻"金陵永生"。
我看这个电影到最后，他们每个人带了一块玻璃，这些这个风尘女子好像上前线这样，你在那一瞬间你会很感动，你觉得很好，但是你作为我们所有编剧跟看的中国人来讲，就是国家有难，妓女承担，这个叫我非常不安，就这么一点。你怎么看这个问题？我不知道，因为我没看过这个电影啊。国家有难，妓女承担。但是其实历史上不乏这种事儿啊，就是以前尤其明末的时候，那当然钱谦益、柳如是那个故事就已经很有名了嘛。但以前向来都有一种说法，叫天地正义仅见于女子嘛，尤其仅见于青楼，当然你可以说这是某种的文人想象，我觉得是，就文人有时候为了要一种自责，觉得自己在国破家亡的时候没有站出来，很多时候没干好事儿，于是就想象成当时连妓女都比我们表现要好了，那么这时候塑造了一种青楼奇女子的神话出来。那这个想法其实一直在中国文化传统里面是有一个小小的一个典型在。你知道我听了徐老师这个说的啊，我觉得这个特别典型的是知识分子对张艺谋电影的这个评价立场。为什么呢？因为站在我这个俗人的角度，我也曾经想过哈，就是张艺谋是个什么人，就是要不要对他那么上纲上线，对这个是有争议的。你比方说啊，老有人从张艺谋电影啊聊价值观，当然这次有的影评说呀，说这个《金陵十三钗》我看了，这是一部看不到价值观的电影。但是你看从徐老师的讲话里，他又看出一种价值观，这就让我想到最早拍《英雄》的时候，那有些高级知识分子这给你较这真啊，就是说结尾颂扬暴君呢、你这是根本价值观，你就是说你多少年之后你会被定在历史的耻辱柱上。我当时听了呀，我都觉得这是个电影啊，就是说犯得着吗？但是你看今天又提出了这个问题，咱没有一个答案。咱们先去一下广告，我讲讲我的俗人之见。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我不知道是这个人啊越老越挑剔，还是说中国电影越拍越难拍到上乘啊。我就发现你看啊，人的这个评价呀有很多词儿，最好、太好、很好、还行、不错、挺差、挺烂、太臭了等等。你可以，你比如说很好，对，很好。我现在觉得对中国社会里的很多文化作品哈、我越来越多的评价是不错，真的就是说哎，这个不错，包括这个节目啊，这不错。可是你要让我说出太好了、优秀，我也说不出来。你这么他，我就不，我就觉得可能是我个人呢、是不是咱们也在进步啊？就说欣赏的艺术作品多了。你包括所谓最成功的这个《让子弹飞》，老实讲，我的时候的评价也跟毛主席评价大跃进一样，叫成绩不小，问题不少。所以我就说这个电影我看了我也得打个量。我为什么讲徐老师刚才讲这个价值观的问题呢？我对张艺谋不了解啊，可是我有时候宁愿相信呢、一个导演他接受采访说的都是实话，那是诚实的，对吗？其实我很佩服他，他是个干活的人，你知道吗？他是个干活的人。他曾经啊就特别感觉到就中国啊你们这些文学创作呀乏力。他说你知道我作为一个导演呢、我就盼着有个好本子，有个好本子啊我去发挥我的特长。所以说老实讲，我就觉得你比如说看见金陵十三钗，我觉得打仗的这个场面拍的挺来劲的，对吧？像拯救大兵雷恩这样，哎，就是而且有他自己的一些东西啊。你包括就是到底是现实主义还是浪漫主义，反正我觉得他在这种这个声光化电
视觉效果，这毕竟啊是他是大将嘛，是吧？他就有他的这个制作，有他。那么我就觉得在这些技术方面烘托出这种效果啊。可是呢，所以我就说你要挑剔，该不该挑剔我也不知道。你比方说你要真挑剔说呢，有些地方我觉得有点编。嗯。为什么？但是你知道现在这电影很多时候就看你怎么聊。嗯。他们说画家，现在的画家最大的才能就是说得一口好话啊。你就你说我也同意，可是我看的时候，你比如说说这妓女为了哎呀给这个临死的小战士啊弹一曲琵琶，但是少根弦，所以又回到这个妓院，就跑到教堂外头去拿那个琵琶弦，跟着他一块的一个妓女呢是拿自己一耳坠，为了这个被日本军逮着之后轮奸残杀。那么你当然你说性情中人秦淮十三妓是吧，这他是可不可以可以，可是呢我也当时觉得这有点太那个了吧。你会吗？我听你他那个场面是为了他们后来的结局做一铺垫，做铺垫不拍了，但是前面已经有这样的情况了，就是说你可以讲现实里头有浪漫主义，对，但是我就觉得还是怎么回事。这个片子使我想起，你知道文本比较嘛，使我想起两个，一个就是台湾现在最红的一个电影叫那个赛德克巴莱。哎，咱们可以看看这个海报，赛德克巴莱这个片子啊，哎呀，就是咱们也应该看看。嗯，这个片子魏德胜，我再看下一张，正好在那个北京那个南方都市人物周刊发奖，什么中国什么魅力五十人呐、啊，正好碰到他，我刚看了他的电影。这很神奇，他里边的日本人拍的那个叫复杂了。嗯啊，这个同样对日本人，这个既反映了大陆台湾民意对日本人的感觉，嗯，同时又代表了导演的不同的追求。他里边的日本人也凶残、嗯、也非常坏，对不对？但是他每一个人物都有个性，而且日本人的家属被土著的小孩杀掉、嗯、你知道这种情节刻画了以后，你完全可以不这么写嘛，因为但是他可能是历史事实，但反过来你再看那个日本军官发疯，因为他的老婆孩子也被他们杀掉，这个情况就会变得非常复杂、嗯、就是说我特别想比较，因为这都是高手，都是高手、嗯、这个片子我不知道大家能看到的话、嗯、这个导演非常有功力，但这个电影在大陆评价很不好，对，就是因为政治原因，对，因为政治原因、嗯，大陆的所有的影评的主流的意见对这部电影评价都很低，嗯，但是香港、台湾对这部电影评价就很高，我挺爱看，嗯，我挺爱看，但是我都跟你说，可能是咱们脑子里现在有了一个最佳电影的标准，嗯，就是说，只有最好的才能放在那儿，当然你要就是说也能挑出有些地方有没有那么真实啊，嗯、对吧？当然你也可以讲，嗯嗯、但是基本上我觉得。第一个是看得过瘾，第二个是有震撼性，确实是有震撼性。从电影来说，我会觉得赛德克巴莱拍的比金陵十三钗要艺术上要好，但是反过来你要是六亿投资，你作为张伟平的立场来想，你拍一个赛德克巴莱在大陆放不行，没戏，对不对、嗯、大家受不了，这个主流民意也不接受、嗯、另外一个我想到的作品是莫泊桑的羊脂球，嗯，我们在讲、也是写妓女嘛，啊，就是民众国民受难，法国人受难，对，平开始调戏这个妓女，嗯，对，大难当头，普鲁斯军队一来，对，妓女出去替他们承担，一模一样，就是那个主题。可是我想来想去，莫泊桑并不主要在歌颂羊脂球的伟大，没错，更多的比例是在写这些周围的法国同胞的痛苦跟内心煎熬。对，如从这个角度看，十三钗我们的这个狂欢啊，这个战争，这个盛宴狂欢，真的，真的。不过这个东西啊，我在想，到底是张艺谋的问题，还是严歌苓的问题？因为原来的编剧叫刘恒，就是吧？但小说是严歌苓，对张艺谋看中，因为我没看过，我还没看过那个小说。对，但是我就这么听的话，你讲的《羊脂球》，我觉得这是很好拿来比较的一个题材，一模一样的故事。对，但是莫泊桑呢？我觉得《羊脂球》或者是莫泊桑，他有意思的地方是他，莫泊桑不是一个太尖刻的一个人，他已经很温情。对，但是你看这个这么短的一个小说。你仍然看得出他对日常一般人他同情之中带有的那个你甚至可以说是谴责，对他们的一种批判，一种挖掘。而我觉得这一点是现代中国作家或者文艺作品里面比较难做到的，就是说我们
尤其是要跟大众对话，要那比如说拍电影给大众看，你拍一部电影出来，你要最后批判国民，谁爱看啊？所以说我的意思就是说，你一部电影出来，你当然是要歌颂那些妓女的伟大壮烈，不能反过来说那旁边那些人在干嘛。所以我看这个南方周末这个张导演接受采访啊，就实际他在这个价值观方面啊，他选择的空间是很有限的。对，那么咱们去一下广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这里汇集了欧洲最精美的中国艺术珍品，慈禧太后曾接见他的创始人，百余年苦心经营，这里成为卢浮宫之外中国人到巴黎最值得一看的博物馆。走进集美博物馆，文化大观园，星期五凤凰卫视中文台。45瓦能做什么？格力伊赫兹变频空调，国际领先，最低功率只需45瓦，让节能舒适一路领先。格力，掌握核心科技。徐老师还觉得这电影没准儿聪明，对，可能会得奖。你知道我们刚才讲那些，其实他们也都考虑到了。你要仔细想想，他所以整个故事设计的非常封闭孤立，里边没有什么，只唯一一个男人董大为演的这个角色，壮烈牺牲，救了很多人。对，看到没有？其他人没有选择，所以那个有网友跟我说，他说是12个妓女救了12个孩子。这是讲故事，我说对，你说的对，故事里是12个妓女救了12个孩子，应该救。可是我讲的是写故事跟6亿看故事的人。前段时间那个网络上传过一个段子，你记得吧？讲一个巴士被3个匪徒劫下，他们把一个漂亮的女司机给轮奸了，上车上的人都不敢反抗，然后他们还要那个女司机开车，记得把这个段子流传很广，那女司机理理头发笑一笑继续走，把全车的人一起啪撞进撞下去。 我听过，但好像说是假的吧，说假的这个段子。所以我发现这个段子现在经过文化工业的操作以后应该是这样，前面的故事一样，3个歹徒，漂亮女司机，全车的人不敢动，但是呢最后呢，这个女司机应该设计让车上的这些人他有过抗争的人，他就让他下车，他应该让全体的车上人都下车，然后带着3个人转，然后活下来的人应该是死。接着下来为您播出曲江楼冠文明启示录。